大家好，我是带着镜拿着话筒的阿拉斯加偏偏。江歌事件最近又闹得沸沸扬扬，逝者已矣，说再多都为时已晚。今天给大家说的这部片子就叫《为时已晚》。偏偏看的时候，豆瓣还不到80人评价，评分高达7.4分。电影分为5段，每一段都是一个完整的一刀未切的长镜头，也就是说，整部电影只有5个镜头，非常考验导演的现场调度和演员的表演功底。第一个镜头，小白在公园的一个小山坡上，跟路过的2个男子熊大、熊二借手机，然后给山下不远处一所公寓里的男子打电话。这个男的叫老王，和小白在3年前有过一面之缘。小白说现在想见老王，老王就满心欢喜的坐上车，向着小白所在的位置出发了。镜头拉回到小白这边，他把手机还给了熊大、熊二，3个人开始聊人生、聊理想。原来熊大、熊二是毒贩，熊大、熊二送了小白一粒摇头丸作为见面礼，还说等办完事回来，如果小白还在这里，就请小白吃饭。熊大、熊二走后，小白继续等待老王，又和突然冒出来的公园巡逻员狗剩聊了起来。原来小白的职业是脱衣舞娘，但是身为公园巡逻员的狗剩并没有歧视小白，还说他妈也是脱衣舞娘。2个人聊人生、聊理想，越聊越投机。小白说出了自己躲在这里的原因，是因为不小心看到了不该看的东西，被自己的老板赵尔天追杀。狗剩说自己会尽全力帮助小白摆脱麻烦，然后就把小白给掐死了。原来这个狗剩根本就不是公园巡逻员，而是赵尔天派出来杀小白的杀手。真正的巡逻员早就被他放倒扒光。狗剩杀完人以后逃跑，熊大、熊二办完事回来，看到了小白的尸体，还以为小白是吸食他们的毒品过量而亡，也吓得逃走了。此时老王终于赶到，然而一切都为时已晚。第一个镜头结束。第2个镜头，时间是几周之后，赵尔天是一家脱衣舞俱乐部的老板，娶了当红的女明星阿珍做老婆，但是阿珍的婚后生活并不幸福，赵尔天只是把她当做一个随便使唤的奴隶。这天家里突然来了一个不速之客，正是第1个镜头里的老王。老王说他刚刚出了车祸，希望进来接个电话，还啰嗦自己每次开车前都会习惯性的打开遮阳板。阿珍把老王带上了赵尔天所在的阳台。原来老王是一名私家侦探，他查到了小白看到的不该看的东西，就是他的老板赵尔天出轨的照片。赵尔天为了不让老婆阿珍发现，所以才派出杀手杀了小白。而老王这次来的目的就是给小白报仇，但是还没等到老王出手，赵尔天的老婆阿珍从厨房里翻出了一把枪，亲手解决掉了自己的丈夫，然后开枪自杀。第2个镜头结束。第3个镜头，时间发生在小白被杀的3年前，也就是老王和小白相识的那一晚。在赵尔天的脱衣舞俱乐部里，舞娘翠花一个劲儿的勾引老王，但老王却做得稳如泰山，他只对一个脱衣舞娘感兴趣，就是咱们的女主角小白。小白和老王聊了起来，还提到旁边一个猥琐大叔曾经拿枪威胁过自己。老王非常生气的前去质问猥琐大叔，结果发现那个猥琐大叔身上根本就没带枪，看来此枪非彼枪啊。再一回头发现小白也不见了。老王来到了隔壁的酒吧，一个人喝闷酒，然后到小隔间里照起了大头贴。此时小白也走进酒吧，和老王一起拍大头贴。小白说刚才只是对老王的考验，看他会不会为了自己出头，而老王却说小白没有通过他的考验，居然随随便便就给陌生男子约出来了。之后老王给了小白一张名片，说不管遇到什么麻烦都可以找他帮忙，自己会随叫随到。2个人又开始聊人生、聊理想。正聊着呢，隔壁的舞女翠花也进来了，但这时第3个镜头却戛然而止。其实这之后有一部分剧情电影没有交代，留给观众脑补。这天晚上老王并没有和小白发生什么，反而和刚进门的翠花在一起了。2个人交往了1年之后分手。第4个镜头开始，老王在一个露天汽车影院找到了翠花，翠花发现老王肩膀中了一枪，原来翠花当时也看到了赵尔天出轨的照片，所以现在才躲到这里。老王说赵尔天派出的杀手狗剩也找上门了，2个人抓住了狗剩，没想到被狗剩逃走，还捅伤了老王。老王就这么死在了翠花的怀里。第4个镜头结束，算是正常时间线的最终结局。但是老王为啥要跟翠花交往，不和小白交往，却又冒死为小白报仇呢？之后的第5个镜头揭开了整部电影的所有疑点。这个镜头发生在小白被杀之后的第5天，也就是第1个镜头和第2个镜头之间。小白的妈妈和外婆在酒店里约见了老王这个私家侦探，说小白失踪了5天没有消息，希望老王能帮他们找到小白。老王说希望单独询问一下小白他妈。然而小白的外婆刚出门，小白他妈就开始脱衣服勾引老王，老王依然不为所动，还说这个画面他以前见过。小白他妈说你见过的肯定和我的不一样吧？老王却说不，我见过一模一样的。21年前，老王刚开始做私家侦探，其中一项训练就是要跟踪一名陌生人。老王选择了一个年轻的美女作为目标，然而却爱上了这个女人。2人共度春宵之后，老王不辞而别。因为女人的家境富裕，老王觉得自己给不了她幸福，但是老王租下了隔壁的房子，默默守护并每天观察这个女人。10个月以后，女人生下了一个女孩，并且给她取了个名字小白。3年前，老王终于抑制不住对女儿的思念，来到了小白工作的脱衣舞俱乐部，但是他没有勇气说出事情的真相，决定还是做一个默默守护小白的陌生人。但是在5天前，老王接到了小白的求助电话，但是当他赶到现场的时候，眼前只有一具冰冷的尸体。小白他妈终于认出了老王，但是他拒绝原谅这个男人，并把他赶走。而熊大、熊二也在追踪老王，他们一直以为是自己的毒品害死了小白，而老王正是那天的目击证人，所以打晕老王之后朝他开了一枪。老王虽然肩膀中枪，但是并没有死，他艰难地爬起来上了车，打开了遮阳板，看着和小白一起拍的大头贴，决定开始他的复仇计划。接下来发生了什么，前面已经交代得很清楚，这是一个悲剧结局。虽然赵尔天被杀，但是杀死小白的真凶狗剩依然逍遥法外，还捅死了老王。老王到死也没有得到小白他妈的原谅，而小白到死都不知道老王就是自己的亲生父亲。当大错铸成，再做什么都无法弥补，再说什么都为时已晚。希望大家能够珍惜眼前的生活，珍惜身边的亲人。最后说一句，5个镜头的正常时间顺序应该是31524，看懂了记得转评赞，拜了个拜。I close my eyes
And I have a dream I see her face and I wonder when will I lay down with Mary again. I've got no game, I got no plan, but I do what I can.